旁观，微笑后的谎，谁在掩盖破绽？爱恨都不甘，当回忆不停向我哭喊，当理想被现实而宣判，就算情感试图掐住手腕，面对贪婪，我绝不心软。哦，自尊擦亮另一人双手遗憾，眼神写上我看似狂妄。哦哦，奉陪到底谁都不放，愤怒狂燃世间的丧钟敲响，看那希望在绝处绽放。哦哦，我让泪都风干。若真相真的可以用线索来推算，男人心的善恶应该用什么衡量？若结局它最后不过是一个虚幻，我一定会奋战。你就是胡世坚吧？那不是你搞到他一无所有，逼他走上绝境，他会自杀。请问你是这家餐馆的老板王思仁先生吗？我是。我们怀疑你利用餐馆进行洗黑钱活动。我真的不敢相信，我哥竟然会去做犯法的事。我想去自首。想过自首的后果呢？如果当年你杀死周国荣而去自首的话，可以说是你出于自卫而错手杀死他。可是事隔那么多年，你再去自首，警方会重新翻查周国荣的案件，说你蓄意杀人，故意隐瞒事情的真相。好了，医生，怎么样？没事，你们要好好照顾他。这个病主要的并发症是脑血栓、脑肿瘤和感染性心膜炎，所以如果发现孩子有意识障碍、偏瘫、发烧、呕吐或其他异常的症状，就必须立刻送到医院。啊，谢谢医生。怎么了？有胡世坚的消息了。哦，就是那个改名为胡星海的骗子。他失踪了5年，原来一直躲在马来西亚。他最近犯了法，被当地警方逮捕。当地的警方知道新加坡警方通缉他，所以通知我了。Sam，明天要我去引渡他回来。你是不是担心 Matthew？ 要是我不在，他出事怎么办呢？算了，我打给 Sam，再安排别人去吧。哎，你就放心去吧，不要因为 Matthew 影响到你的工作。明天我请假留在家里好好照顾 Matthew， 你呢就亲自把这个嫌犯给逮捕回来。哎，你又怎么了？我要去看 Matthew 睡得好不好。
走吧。那个，能不能把冷气开大一点？车上很闷，我头晕。什么事？什么？我等一下再打给你。Madam， 我想上厕所。忍一忍，去景区再说。不行，我现在很急了，我要马上上厕所。去附近找吧。等等，快点啊 ，Clear， 走。妈，妈，听见吗？Matthew怎么样了？给他敷了冷毛巾，可是烧还是一点都没退，怎么办？快叫蓝天送他去医院啊！蓝天忽然有事出去了。是，他不是带……好，我会打给他。OK。995, police need help at Sembawang Park. “怎么样了？”没有动静。那个人就是阿宝。小心保持距离，不要被他发现。小心，快跟着他！停车！阿宝，停下来！放开我啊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是谁？你为什么穿阿宝的衣服？阿宝呢？我叫陈阿信，他难道挟持我，逼我跟他换衣服，然后把我赶下车？那你为什么要跑？我害怕，我要去报警。妹，医生出来了。病人怎么样？目前正在昏迷不醒，还没有度过危险期。谢谢。
都怪我太大意了。如果警觉性能够再高一点的话，就不会发生这种意外了。我也太不小心了。这件事全都是我的疏忽，我会负全责。孩子打了抗生素，烧也退了。不过医生说还要留在医院观察。这孩子也真可怜，这么小就要受这种折磨。对了，蓝天呢？怎么还没来？哎，姐姐，姐姐，Matthew怎么样了？医生怎么说啊？他烧退了没？要不要紧啊？我知道是我不对，不过你听我解释好不好？老婆，你不要一句话都不说好不好？是你自己说会留在家里好好的照顾 Matthew， 要我安心的去把嫌犯带回来。结果呢 ？Matthew 发烧了，你去帮忙查案。我出去的时候 ，Matthew 还好好的，而且妈也在家。医生说过了，他的病情随时会有并发症，你竟然可以安心的去查案。你做不到的东西，就不要答应我了。那你站在我的立场想想好吗？这个嫌犯很可能是洗黑钱案的一个关键人物，只有通过他，才能揪出幕后黑手。赵学伟很可能就是这个幕后黑手。这次我绝对不会让他有机会逃脱的。你真的以为没有你，这个案件就破不了吗？你这么想对付他，那你去啊！你干嘛来医院？你也知道我不是这个意思的，老婆，我也是很关心孩子的，你不要再怪我了好吗？是，我不应该怪你，我是应该怪自己。我没有做好当妈妈的责任，只顾着工作，没有照顾人，全都是我的错。是不是你派人去杀胡世杰？他死了吗？真的是你？为什么你要这么做？只要能帮到你，我不惜一切。当年我去泰国找胡世杰的时候，他掉进海里，我真的以为他死了。这些年来，我一直都很内疚、很自责，我以为我害死他了。现在我知道他还活着，我只希望问题可以好好的解决，我没想过要取他的性命。我是个警察。你已经做了警察不应该做的事。你以为你这个好警察还能当多久呢？过来帮我。我在很多国家都设立了基金，一样的，你可以帮到很多人呢。重要的是，我要栽培你，成为我集团的接班人。什么集团？也是时候该让你知道了，我就是你们警方要找的 boss。Dorn和杨中正
都是你的手下。他们曾经帮我做过事。都和杨忠这所干的不法勾当，都是你在幕后主使的。不法勾当，那就要看你站在哪个角度看事情了。舅舅，你知不知道你在做什么？警察已经在通缉你了，你不能再做下去，收手吧。 啊！我不会加入你们的集团，更不会想做你的接班人。我会去自首。你有想过你妈吗？ 你妈已经失去一个丈夫，难道你要她再失去一个儿子吗？你爸被人家骗钱自杀而死，而害死他的周国仁和吴世坚，为什么警方不去抓他们呢？只要通过法律的漏洞，就可以脱身。杀一个周国荣，跟多杀一个吴世坚是没有分别的。 知道你在说什么？你已经走火入魔了。为什么我说那么多你还不明白？你走吧。哎，学妹。 谢凤姐，哎 ，Hello， 学美，哇，买这么大箱东西啊？没有啦，只是一个空的纸箱。今天又是你们巡逻啊？是。我们这一区经常有你们在这边巡逻，肯定很安全的。别这么说，防范还是很重要的。哦，对了，最近这里有个滑板色魔出没，你要小心哦。啊，滑板色魔？是啊，最近有好几个女孩子被非礼，我看你还是快点回家吧。哦，好，那我先回去了。是，路上小心哦。 干嘛？你是在帮我负伤，还是在折磨我啊？活该啊你！谁叫你鬼鬼祟祟出现在我背后，还学人家玩滑板？玩滑板也犯法？你为什么突然间买滑板回来？德信考完试买给他的。人家考完试就买滑板给人家。我跟你要一个平板电脑啊，你老是推三推四，说忘记忘记。谁说我忘记的？啊，你记得啊？耶，谢谢你呀，老公。哎，这个是最新的款式嘞，对不对？开起
哇，我什么都没看见。可心，过来。干嘛？送给你了。哇，为什么突然送这个给我啊？不要，不要拿回来。要，我为什么不要？哎，谢谢你啊。你们继续啊。你要收留他到什么时候？嘘，小声一点，给他听到不好。他很快就要去当兵啦。你看你吃醋吃成这个样子啦，你应该不会把明天的事也忘记了吧？明天有什么事？我们要去诗诗介绍的婚纱店啊。对哦，哎呀，我真的忘了嘞。我们一定要选一件最漂亮的婚纱，让你当上最美丽的新娘。来这里。哇，这里很高级耶！哎，诗诗啊，要不是你在，我们才不敢走进这么高级的婚纱店。来，你们看看啊，我表姨说这个配套是最适合你们的。哇，有去巴厘岛、普吉岛，哇，还有马尔代夫哎！我要去马尔代夫拍婚纱照。哇，去到这么远啊！其实到圣淘沙啊、滨海花园还是看到码头拍就行啦。结婚一辈子只有一次。好啦好啦，你爱拍就拍啦。你们看，拍摄当天，婚纱店还会提供新娘2套晚礼服，新郎2套礼服，还有举行婚礼当天晚上还会提供旗袍，还有晚礼服。哎，那结婚当天可不可以拍外景啊？可以啊。刚才你不是说你要去圣淘沙、滨海花园还有克拉码头拍照吗？好啊，结婚当天我们就去。在家里拍几张就好啦。你一点都不重视我们的婚礼。我不是不重视，我是觉得简单就好，这么麻烦干嘛？结婚是女人一生当中最美丽的回忆，你知道吗？美丽的回忆留在脑子里就行啦，不需要拍这么多照片的啊。你昨天晚上还跟我说你要我当最美丽的新娘，睡醒你就忘了。不如这样吧，结婚当天你去一个地方拍外景就好了，因为怕去太多地方你会很累的。是啊，听到没有？跑很多地方你会很累的。思思，这2位就是你们好朋友啊？她就是我表姨。老板娘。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哎，准新娘，婚纱已经准备好了，来，我带你去试穿。好啊。哇，原来女孩子对结婚的要求这么有原则的。选美已经很好商量了。走吧，带你去看你的礼服。上面这一排都是最新款式的，你看看喜欢哪一件 ？Sorry。Hello， 大嫂。我知道了。大嫂，我现在在忙，等一下再打回给你吧。OK。不好意思。没事。你哥哥的案件怎么样了？我哥已经承认自己做了非法的事，我们在帮他请辩护律师。你也不要太难过啊。事情都已经到了这个地步，我也只好接受了。不好意思啊，让你久等了。没关系，我也是刚到。来，看看要吃什么，尽管点，我请客。为什么？我想要谢谢你，这段日子一直在我身边鼓励我，为我打气。要不是你，我可能已经撑不下去了。怎么了？心不在焉的样子。没事，可能是因为你约我出来吃饭，昨天晚上高兴的睡不着。请问2位要吃点什么？吃套餐好吗？好啊。 2份套餐。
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怎么搞的？你今天第一天来上班，连杯子都会打翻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没关系，先擦干净吧。算了，我们去别的地方吃吧。程宇，你看起来真的好像不对劲，是不是有什么心事？可能是因为昨晚睡不好，睡眠不足，脾气暴躁。对不起。没关系。那我们要去哪里用餐？我想到了。我听燕琪说你的厨艺一流，今天终于有机会可以看你大显身手。厨艺好不好，吃过才知道。求求你不要报警！求求你不要报警！求求你不要报警！我给你跪下！不是警察，发生什么事？他偷东西。对不起，我不想偷东西的，只是家里一点东西也没有，我只是想煮一顿给孙子吃才偷东西的。求求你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以后不敢了。这次就算了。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我们不打算追究。对不起，他这是偷窃行为，我们必须带他回警察局接受调查。我不能坐牢，万一我坐牢了，我的孙子怎么办？他的父母已经不要他了。婆婆，不要担心，我们会把你的个案交给社会及家庭发展部，让你得到应有的援助。刚才那位经理真的很有人情味。你也是啊，热心助人。我当警察最大的满足感，就是可以帮助人。警察的确是可以帮助很多人，做很多好事。可是警察也是人，当他遇到困难的时候，他又能向谁求助？你说什么？没什么。对不起，我想我今天没办法陪你一起吃饭，我们改天再约吧。好吧。那我先走。喂，你这个黑闷今天怎么失水准？先走了。漂亮！
经做了警察不应该做的事。你以为你这个好警察还能当多久呢？我会去自首。为什么我说那么多你还不明白？杀一个周国荣，跟多杀一个吴世坚是没有分别的。这是上级给你的警告信。这次是我个人的疏忽，导致嫌犯被杀死。以后别再犯同样的错误了。是啊，我想辞职。如果是因为这件事的话，我看没这个必要。我一直想当一个出色的执法人员，也想当一个称职的妈妈。不过，我现在才发现，并不是那么容易。老婆，对不起，那天都是我不好，请了假却跑了出去 ，sorry。其实我想过了，换成是我也有可能把 Matthew 留在家里，出去查来。对不起啊，我太冲动了。对了，今天你的上司找过我，为什么你事先不跟我商量？因为我知道你会劝我不要辞职。不是，我只是想问你，是不是对这份工作感到厌倦，不想当警察了？当然不是。那我猜的没错，你真的是为了 Matthew。我知道，现在有妈照顾他，不过他身体不好，我工作的时候我会牵挂着他。我总觉得一个小孩应该有父母的照顾，尤其是他现在生病了，我觉得我很亏欠他。我拿不定主意啊，你的意见呢？ Matthew 是我们2个人的孩子生病，一定要我们2个共同去照顾他。如果我要你辞职留在家里照顾他，那我不是太自私了吗？我答应你，
以后我会花多点时间在 Matthew 身上。我们一边工作，一边把孩子照顾好。打消辞职这个念头好吗？这是监视赵学伟时拍下的照片。有什么可疑的地方吗？没有，不是到画廊上班，就是跟客户吃饭，下班不是回家，就是到他姐姐那里。他这个人做事非常谨慎，非常低调。你看，赵学伟上的这辆车，就是之前阿宝坐的那辆。陈阿星，哎，是你们啊！那天真的是谢谢你们帮我把车找回来啊！不用客气。要的，要不是你们帮我把车找回来的话，我都不知道赔多少钱呢。其实我们今天来是想请你跟我们回去警局协助调查。可以啊，等我一下子。老大，我要的东西准备好了没有？都在这里。好，开车。老大，后面好像有警察，把他们给甩掉。老大，好像甩不掉。我们兑换衣服。所以你就照他的指示，穿着他的衣服跑了出来。你是故意引开我们，让阿宝有机会逃脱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之前你说你不认识阿宝？我认识他。你跟他什么关系？你为什么要叫他老大？他是大耳窿，我跟他借钱，所以没有办法，要听他话做事。在车上，你跟他说，你要的东西在这里。你拿了什么东西给他？钱。那些钱是从哪里来的？有人打电话叫我到公园的一个垃圾桶旁边拿，然后把东西交给他。Boss， 拿去。是不是这个人上了你的车？是的。是不是他把钱交给你，要你交给阿宝？不是，他是乘客，他给我的是车资。乘客？那你为什么要叫他 boss？ 叫人家安哥又怕人家不高兴，所以现在不是叫 boss 就是叫老板了。我们查过租车的引用程序，他从来都没有交过租车服务。你是怎么认识他的？我之前开德士认识了他，过后他偶尔会打电话叫我去载他。没错，我是坐了阿星的车啊。那天我的车子出了些问题，所以就打电话叫他来接我。那你是怎么认识陈阿星的？应该说是缘分吧。有一天我从机场回来，坐的就是他的车，他很热心，下着大雨还帮我扛行李。我看他的工作态度那么好，就跟他要了电话。不过，根据陈阿星在车上的谈话录音，你跟他说拿去，你拿了什么东西给他？我说拿去。哦，我记起来了，我拿车子给阿星啊。是吗？赵先生，请你老老实实回答我，那天你是不是拿东西给陈阿星，
要他交给一个阿宝的大龙。我怎么会跟大龙扯上关系呢？真的是车资，而且呢，我每次都会多给阿星一些小费的。魏警官，我可是正当商人，你这么说的话会破坏我的名誉的。赵先生，你贵人事嘛，那就不打扰你了。不过，我还是会上来拜访你的。魏警官，请等一等。请你到我的办公室，有些话我想单独跟你说。我知道你派人到处在查我，为什么老跟我过意不去？你心里很清楚，我为什么要这样做。我始终抱着一个信念，给别人一条活路，自己的路就会更宽阔、更平坦。是吗？你是让别人帮你开路，你的路才会越来越宽阔，别人的路却越来越狭窄，最后是变成一条死路。魏警官，我不是你想象中那种人。不过，如果有人在我的道路上设置障碍，为了保护我自己，我一定会清除。所以，如果你继续再骚扰我，我就会去投诉。不过，只要你不逼人太甚，继续做回你的警察，我做回我的正当商人，咱们互不侵犯，我就当什么事都没有发生。互不侵犯，这更能证明你是心里有鬼。你是怕我把你那些肮脏的底细全部挖出来？我敢确定，中正背后集团的 boss 就是你。你那么确定就是我吗？那好，把我铐起来，抓我回去了。你不敢是吗？那是因为你没有证据，你奈何不了我，你拿我没有办法。魏蓝天，你最终会和你的兄弟一样，在我的面前输得彻彻底底。谁说我不敢？谁在冷眼旁观微笑后的谎？谁在掩盖破绽？爱恨都不敢。当回忆不停向我呼喊，当理想被现实宣判，就算情感试图卡住手腕，面对贪婪我绝不心软。自尊擦亮命运的双手，遗憾眼神写上我看似狂妄。奉陪到底谁都不放，愤怒狂燃世间的丧钟敲响，看那希望在远处绽放。我让泪都风干，试图卡住手腕。